中央电视台，中央电视台，观众朋友大家好，现在我们是在马来西亚的首都吉隆坡，为您带来2010年第26届汤姆斯杯的半决赛，由中国队对阵东道主马来西亚队。现在呢，我们在现场呢，这个因为当地的观众呢是座无虚席，这场比赛可以被认为是一场提前上演的决赛。我们在现场基本上呢是很难听到自己的声音了，即便我戴的是这个耳机，耳麦式的这种话筒，仍然是听不太清楚自己的声音。今天晚上呢，这种情绪呢，我们已经经过前几天马来西亚东道主的比赛呢，已经有所感受了，但是仍然呢，没有能够想到会是像这样的热烈啊。现在登上赛场的这是马来西亚的一单选手李宗伟。这场比赛呢，也被认为是中马在汤姆斯杯的比赛历史当中传奇对决当中的又一次的经典赛事。在刚才的这个跟上一场的半决赛期间呢，这个现场的一个小时之内，观众的上座率是非常的高，而且呢现场不断的在播放着各种各样的体育励志歌曲和马来西亚的国歌，而现场的大屏幕呢也不断的在反复播放1992年马来西亚队获得汤姆斯杯夺冠胜利的场面，然后呢中间呢是不断的穿插着现场观众的反应镜头。很多的这个观众呢，在这个赛场的这个预热，在比赛还没有开始之前，他们的预热呢已经来到了非常情绪激动的阶段。可以想象的，在今天的这个赛场当中呢，中国队的小伙子们呢将要来面对来自这个观众的主场观众的大量的这个干扰，对于他们来讲呢，可能是非常大的一个比赛的压力。我们先来看一下两位选手的基本资料，林丹的世界排名呢是第二位。职业生涯中呢，获胜343场，2010赛季的成绩是13胜2负。林丹呢，到目前为止呢，这一次呢是第五次来出战中国队汤姆斯杯队的阵容，在这阵容当中，他只输了一场，就是在去年在上一届2008年的汤姆斯杯的比赛里面呢，输给了李宗伟。而在本届的汤杯的进程当中呢，他还保持着全胜的战绩。李宗伟世界排名第一，他的战绩是319胜78负。2010赛季呢还没有输球，已经拿下了3站超级赛的冠军。李宗伟呢是作为马来西亚队的队长，他在当地呢有很多的这个粉丝，而且呢我觉得他在主场观众面前呢表现呢，从他之前的小组赛包括8强赛的进程里面呢，李宗伟呢都是非常的帅，有很多的这个粉丝呢也一路支持他，而在观众的格外的关注下，他的发挥更加的好。今天的担任主裁判呢是来自于澳大利亚的裁判，而是中国台北的裁判是发球裁判。两位球员呢过去曾经呢有过19次的交锋，这是他们第二次碰面，而林丹呢保持着13胜6负的优势。但是呢林丹呢在之前的汤姆斯杯当中，我们说过呢他输给过李宗伟一次，而且两次在马来西亚公开赛，就是李宗伟的主场，分别是2005年、2006年两度呢都输给过李宗伟。这也是在今天这场焦点之战开赛之前呢，马来西亚当地媒体呢大做特做文章的一个部分。现在我们看到这是米斯本希德克，来自于马来西亚的传奇世家希德克四兄弟的兄长，他现在也是在马来西亚国家队呢来担任教练。画面的右边这一次呢是坐在李宗伟的这个教练席。这一场比赛呢，中国队今天是老帅汤先虎68岁又重新复出了，为了这个林丹能够在汤姆斯杯上有好的表现。旁边呢是中波教练。现在比赛还没有开始，球员在做最后的热身，现场的观众呢又玩起了人浪。今天呢马来西亚呢非常的重视这场比赛，可以说这个万人空巷来看这个比赛。虽然呢我们早上看当地的媒体呢对于这个马来西亚队的这个获胜的几率呢他们认为只有40%，但是仍然呢会准备从观众和球迷的角度呢为他们本土球员送上最大的支持。马来西亚的两任首相夫人啊都来到了赛场，这个首相夫人呢在马来西亚这个国家担任着非常重要的这个社交和公共的这个礼仪的这种职责，所以两任首相夫人呢都坐到了这个观众席上。现在比赛已经开始了，首先呢是李宗伟发球，
线丢掉了第一分。两位球员呢都有着鲜明的风格，林丹呢是以这个速度见长，而李宗伟呢他的这个球路变化非常的多。今天我们中国队的小伙子们在马来西亚热情的观众面前，他们确实要承受着非常大的一个压力。林丹非常快速的一个头顶杀球，得到了一分。中国队和马来西亚队呢，在汤姆斯杯的历史上呢，曾经交手过十次，是一场传奇的对决。最早的这个一次比赛呢，可以追溯到1986年。中国队呢，在整体的这个六次交手当中呢，是6胜4负，占据着优势。现在双方的球员的每次的击球，现场的观众呢都是配合着这个节奏。林宗伟这个回放质量非常的高，很贴网。这个多少会对运动员的击球的节奏会有影响。林丹的挑高球出现，我看一下慢动作，确实出现一点点。李宗伟放网失误，3-3。今天呢，在双方的初赛阵容当中呢，依然是派出了他们的最强阵容组合，也是马来西亚队呢之前在上一场击败丹麦队的八强赛里边派出的相同的阵容组合。林丹的直线杀球界内，李宗伟判断失误。林丹在今年的比赛中呢，只有在羽毛球亚锦赛里面获得了一项冠军。他在晋级之路当中呢，是2次击败韩国的朴春焕。界内，漂亮的追身，再次拿到一分。当地媒体对于这场比赛的这个看法呢是，这可能是马来西亚队啊是否能够再进一步晋级的关键之战，就在于李宗伟这一分能不能拿到。但在头顶位置的连续的直线杀球，李宗伟都是防了起来。放网勾对角，质量真的是非常高。除去现场的这个火药味之外，这场比赛本身不需要接触，这个球李宗伟自己的就是放网没有放过，他慢动作。这场比赛呢，对于羽毛球爱好者来说呢，也将是非常具有观赏价值的一场赛事。李宗伟的打法特点呢，是他的这个突击爆发力比较好，最重要的就是他在场上的变速能力很强。但是跟林丹相比呢，可能速度有的时候还是要显得慢了一点。头顶位置的直线下压。